大家好，我是阿宽。今天天气好啊，大太阳。现在早上外面有些雾气，有点冷，湿冷湿冷的。等会儿稍微雾气散了，再把小孩抱出来晒。哎呀，哭啊，哭半天了，宝宝要吃奶了，宝宝要吃奶了。妈妈在忙，妈妈在忙，等一会儿再给宝宝吃奶，好不好啊？好不好，宝贝？小宝贝，好不好嘛？每次翻尿布，嗓子都喊哑了，是不是嗓子喊哑了？啊？你哭得不累吗，宝宝？啊？宝宝好可爱呀！哎呀，哎，我们的宝宝好可爱呀！没有可爱，看起来妈妈说宝宝不可爱，可是别人都说宝宝可爱呀。没有可爱啊，给我给奶。好。嘿，小脚丫子，好大这个脚。我今天看一下，哪里去买把尺子，量一下小孩还多长，看起来好高啊。这衣服是昨天那个罗斯汀带过来的，这衣服买的好，太长了，买这么长的衣服，太买长了。那个帽子盖一下，太阳会刺眼睛，晒一下脚就够了。你看，那个手指、脚趾，你看他这个大拇指跟我的小指，跟我的手指差不多大了。喂，很难受吗？没事的，没事的。等一下，阿姨先买点药过来。就几天时间就好了啊。没事吗？不会啊。好 ，OK，拜拜。隔壁大地主过来看小孩，这边很多讲究啊。他这边小孩睡觉头要朝这边一个方向跟这边一个方向，有两个方向不能朝那边跟另外一边。爸爸，现在太阳很够，那个就把它那个再是不是再看有没有防弹？有没有防弹？对了，还有吗？我觉得一点多。还有一点，我都看不出来什么是防弹。要晒多。多晒一点。OK。好像是要喂点水给宝宝喝吧，喂点水，温水给宝宝喝。
不要只是来。咱们的身体不舒服，让他在床上睡，他说还要起来看着爸爸，都睡不着。爸爸，爸爸可能有点晒。没有，他舒服。他舒服。舒服。这么大，看起来你的样的。看起来像我的脚。对，脚手，脸看起来我的。脸看起来像你的。脸看起来我的，但是耳朵看起来你的。我觉得眼睛看起来你的。眼睛像你呀，他双眼皮，我是单眼皮。像我就坏了，像我就不好看了。眼睛看起来你。大手大脚。看起来很好啊，为什么不好？好啊。在中国有一个说法，就是大手大脚，到时候花钱就不知道存钱，就很会花钱。不是，现在但是不知道。以后知道。下次把那个上面那个像蚊帐的东西把它盖住，就没有一点。那个苍蝇不怕人哈，刚才拍半天，它不跑。盖住吧。不，它这个压住了，底下压住了，明天再盖。什么的有点咳嗽哈，不是大人咳就是轻轻咳，干咳。一边咳了一边肚子，手按着肚子，看起来很难受。我也不知道怎么办，就网上查了一下，有的医生说可以吃那个糖水梨，就是我上次他感冒了，我跟他做的那个东西。但是有的医生说那个梨子是那个寒性的水果，就不能吃。有的说可以吃抗生素，只要这几天不喂奶就行了。有的医生说不能吃抗生素，他说抗生素是治疗那个肺部的感染，产妇、孕妇，干咳不是那个肺部感染，吃抗生素也没用。刚刚沈丽达跟那个他的妇产科医生打电话了，他那个医生是说，买药吃，买点药吃，还有那个也不知道能不能吃，到时候，沈丽达已经跟他阿姨说了，他阿姨等会儿买了药就送过来了，还有那个什么的说，医生不给他吃水果，我也是奇怪，我也查了一下，有的水果是不能吃，有的是寒性的水果。可以吃水果。你昨天不是晚上跟我说不能吃吗？其实可以吃，但是这个 sweet 水果 sweet 的水果。sweet 水果。酸水果，酸性的。不能吃是吧？不吃几天，因为这个咳嗽，我不舒服，所以。好的，就是不是酸的可以吃吗？可以吃苹果。好的，有医生说那个香蕉、西瓜跟柿子不能吃，其他的水果是可以吃的，不能吃那个从冰箱里面刚刚拿出来的水果。